就是走。中国队这边第一棒是刘少昂在打。对，韩国队现在是抢到了第一的位置。对，韩国队这边是，应该是朴章赫打的第一棒。中国队第二棒是林孝俊。中国队第二棒林孝俊，韩国队第二棒是朴智元。这老对手了，这一对儿。对。500、1500，他们都有很多的直面的交锋。第三棒中国队孙龙，韩国队这边是张成宇。中国队还是采用跟滑的策略，韩国队在前面领。这是两支队伍确实在世界大赛当中都是习惯性的滑法。中国队就是习惯先做跟滑，对，前半程可能是跟滑，对，而韩国队就是习惯从头开始领。是的。刘少林交接棒给刘少昂。日本队选择了一个内道超越。哈萨克斯坦队这一棒是尼基沙。目前圈速不是太快，9秒5、9秒6左右。是。刚才朴智元直线的时候瞅了一眼，后面是哪支队伍跟着我呢？瞅了一下。因为滑行的队员他要确保他身后是哪一支队伍。对，他好知道用什么节奏和速度，用什么滑法来滑。路线啊。对。习惯性，你看韩国队都是低个头看一下后面那个脚底那鞋和连身连体服颜色就能分辨出来。朴章赫刚才身后跟的是松津秀太。所以男队接力在后程发力可能是到一半，比如说还剩3000米，对，20多圈左右的时候，可能会慢慢的把速度要滑起来的。对，差不多还剩20圈吧。现在基本上圈速就是在9秒6左右啊，差不多会在这个圈速上，不会太快，保持一个稳定的中等速度。孙龙在这儿滑了一个外面，看看他是不是想要打交接。还是不着急。对，试一试看一看。好，在这儿提前。开始加速了。刘少昂这一棒开始加速，因为到20圈左右了。刚才是第21圈，现在是20圈。打交接啊，林孝俊。看看在这一棒次上，孙龙会不会也做一些尝试？交接完之后还有18圈，孙龙刚才似乎在找机会，在这儿出来内道，哎，加一刀上来。
对，基本上在这两个交接棒上，就是孙龙和刘少昂可能会是被作为来要完成超越的点，因为这两个棒次上，其实他们俩相对日本选手和哈萨克斯坦选手有优势。然后在这儿，韩国队已经把圈速带起来了。啊，这个时候进入到最后的1/3赛程，圈速已经变得越来越快。啊，圈速完全到了8秒5左右。朴智元这一棒稍稍控制了一下速度啊，做了一个变速。没错，因为他们是冲刺棒，所以要保证最后的体能。对。这一棒交接过来之后，还是把速度要带起来一些了。还在外面想要内道看看交接，哎，稍微差一点，因为韩国还是把那个路线封锁住了。对，其实中国队这么滑也是对的，要给韩国队一些压力，让你滑得太舒服，在这儿太节能，后面我们不好去做进攻，而且让哈萨克斯坦队和日本队跟得太近，我们也有压力。尼基沙这一棒要小心啊！对于中国队来说，这一棒尼基沙要小心，刘少昂要控制好。距离拉开会更好一些。对，需要把空间划出来，看一下林孝俊这一棒，面对前面的朴智元，再做一次交接棒。对，交接给孙龙。孙龙要不要动？看孙龙在外道拉起来，外道再加速，逼着韩国队也在加速，外道再加速。就孙龙的启动还是比较快的，内道上下就地推，漂亮！转过来，这个时候要控制好。对，把路线控制好。对，刘少林在前面领，整个弯道压得很漂亮，速度要带起来。再交接棒，交给刘少昂。啊，韩国队这边后面跟得非常紧啊。是的。所以最后一棒交接给林孝俊。林孝俊的最后一棒弯道出来，这个时候朴智元身后还在紧紧咬住。林孝俊弯道内道要控住，内道，别着急。出来内道再反超，哇，回来要有一个哇，太激烈了，说实话，真的太激烈了这场比赛。
앞서 말씀드렸듯 정작 자신들의 더티 플레이에 대해서는 전혀 언급하지 않는 중국의 반응이 황당할 따름입니다. 특히 박지원 선수가 먼저 손을 쓰지도 않았음에도 무조건 한국의 탓으로 돌리는 모습은 더욱 어이가 없는데요. 중국에서 뭐라고 하든 우리는 끝까지 최선을 다한 대한민국 선수들에게 박수를 보내주면 될 것 같습니다. 어려운 상황 속에서도 흔들리지 않고 경기에 임해준 대한민국 선수들에게 따뜻한 응원의 댓글을 남겨주세요. 오늘 준비한 소식은 여기까지인데요. 오늘 영상 시청해주셔서 감사합니다. 구독과 좋아요 잊지 마시고요. 늘 좋은 영상으로 찾아뵙도록 하겠습니다.